这个是9000，我非常喜欢的一款灯，非常经典，我非常喜欢。这款灯是带喇叭的，这款是墨西哥，应该是墨西哥产，欧洲用的比较多，欧洲用的全蓝很多。这个在北京那个奔驰救护车上用的就是这款灯，但是它是全蓝，对。是带喇叭的。哦，这个也是 LED，LED 带卤素。Hello， 大家好，今天又给大家介绍联邦信号的9000型长牌灯。这款是爆闪比较多，但是这款是 LED 版加卤素轮闪，带喇叭100瓦。那就继续来，那我们开始接电视，因为这个轮闪比较多，我觉得这个电源压力也够大的。看这一把线，哇哦，好看吗？这是 LED， 对，我看看啊，全闪。啊，对，挺好看的。来，我们再试一下卤素，看看它的轮闪。我去，我去，这相灯这么亮吗？相灯一开满载。后面的大眼睛，一会儿我给你们翻过来看啊，不要着急。这是一组轮闪，还有一组。这个没亮吗？没亮。亮了吗？两个亮，中间这是4组。哇，烫手，烫手，烫手！能亮的中间的闪，两边的不闪。对，两边的是固定的。真亮。现在是超载了，严重超载，这哪止3闪？翻过来看一下后边，亮。这一个字儿亮，你说亮不亮？亮吧，不亮你说话。叫 LED 啊，哇，好漂亮！真亮，真亮。这线再拨拨。已经闻着焦味了，糊了，哇，线都是烫的。这个热了。那可不热了。
好，准备下一个。下一个是7000，扣子3的7000。这个先搁这儿吧。